生啊，你是哪般啊？国小嘅时节，有一摆嘅招飞发通上，看到国立台湾戏剧学院嘅招生表演，顿时目神就本台东大庆岛嘅阿哥阿姊牵定照，感觉每一个动作、家私都非常嘅惊人。国小毕业了后，就拿了报名表，选择客家戏学呢。在也求学嘅6年中，我仲係清兵，我按到劉家耀，未來我想要成為一個優秀嘅演員，我愛去彩台東為發光發熱。早晨5點半，天噗噗講，大部分嘅人都係蠻放鬆。國立台灣戲劇學院客家戲學內嘅同學，晒已經放鬆了，因為佢哋需要開始練做功嘅課程，也咪係佢哋24年唔識聽過嘅生活形態。喺禮拜嘅體驗主角劉家耀，就係固定按樣當做項有規律嘅日曆，是有6年嘅時間嚟哦。我们每天早上5點半就要起床，然後盥洗之後5點50開始早上第一堂課程。我們早上第一堂課程都是毯子功，毯子功基本上都會先做一些暖身的動作，暖身完之後就是一些基礎的翻滾，那些都會運用在以後我們在舞台上都會用到。因為我姑姑是課語老師，然後從小跟着阿婆生活，然後國小有一次招會活動看到表演，我們國立台灣戲劇學院來我們學校招生，然後頓時就覺得好有興趣，然後就拿了報名表就進來了。流通啊，心經神藏啊。眼睛看着前面，正视前方，手插好了。国一进来，大家都是练很基础的东西，然后什么拉筋啊，然后老师都会把你推到墙角，然后把你的腿张得很开，然后就是小时候就觉得这是虐待我们，然后都觉得很想回家，每天都会躲在被窝里面哭，然后每天都会肌肉酸痛，然后就会说我真的不想要在这里，我想要转学。可是没想到一转眼就6年已经要毕业了。整齐了哦，声音。我觉得这边的生活很辛苦，但是自己有兴趣，所以会觉得这一切都不会用辛苦来形容，会觉得这一切都是一直在学习。我们那时候有28个同学，然后来自很多不一样的地方。其实我们班现在已经高3，然后只剩11个。我们又在团体生活，我们真的是一天24个小时都黏在一起，上课黏在一起，洗澡黏在一起，睡觉黏在一起，就觉得很开心拥有这一群朋友。足足6年，啲學家老同學生活共下，同學之間嘅情感就像無下人同樣暗好。故事啲講到加油嘅心結嘅時節，大家同學都講唔會停哦。求好心切，虽然有时候迟了一点，但是为了我们好。就是要求很高啊，然后虽然有的时候就是讲话方式可能直了点，让人家害怕了点。他讲的都是真话，就是其实就是他把他内心的话都会告诉我们这样。他对自己的要求很高，他没有做好的话，他就会觉得自己为什么没办法做好，他就一直练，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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把它做到最完。然后小时候因为腿很软，然后腰很软，老师就说好，那你就是武旦组，然后我就进武旦组，然后就在高中学了武旦。我觉得当武旦很爽，因为就是可以拿着兵器打来打去，然后可以做一些很高难度的动作，然后可以就是做一些别人做不到的事情，就觉得很开心。我的偶像，这样讲好害羞哦。
就是如果说是台湾客家戏的话，我觉得李东俊老师，然后江燕丽老师，他们都是我的偶像，对。原來啲假謠嘅成團都你要超級偶像級嘅人物哦。有到偶像唔單止係佢哋客家戲劇兩輩當中愛學習嘅模範，咪係佢能擺上愛唱嘅用嘅。而呢到對假謠嘅講法老表情當中，咪充分嘅感受到佢對客家戲劇嘅熱情，還有能擺上愛做一個專業演員嘅堅定信念。故所人家就特別安排嘅偶像，由客家戲劇王子後面曬嘅李同俊先生來做推演，相信聽眾做得帶出假謠嘅想念咯。超级紧张的，一连串未知的旅程，就从我走上这个楼梯开始，就觉得超级紧张，整个。文和剧团，我看到的都是比我大几届的学长姐，剧务中是担纲主角的角色。我很想知道，待在文和传奇剧团，到底是经过什么磨练，所以可以成就学长姐他们今天可以站在台上，可以那么亮眼。团长好，是嘉荣吗？你好。团长好。我是文和传奇戏剧团团长，你好，团长欢迎来我们剧团。谢谢团长听说你要来我们剧团吗？对。我跟你讲，非常欢迎。但是我们剧团也不是一般说随随便便就可以进来，所以我们在今天的见面，你想来剧团，我们有安排我们的本团的这些评鉴委员来帮你做甄试，好，好不好？那我们上楼去，走，好来。要小心啊！好，谢谢。这位认识吧？东俊嘉荣，你好。所以今天是要来做一个甄试，对，甄试对象是嘉荣。一上来就有一种被吓到的感觉，因为一看到东俊老师的时候，觉得很惊讶，因为不清楚要考试，所以看到老师是更惊讶。然后知道东俊老师是一个很严格的人，然后在我眼里他很有威严。东俊老师就是一整个很害怕，觉得老师居然也在这，然后让我就是心情更紧张。好吧，那我们就开始了哈。好，开始吧。彩吧，啷滴答，林子，啷哒滴答，啷滴答。山門仙境神中啊，紫羅翠牆啊聽幽啊，濃意神亮啊。空好，到这里就可以了。谢谢老师。太紧张了哦。其实我是一个很容易紧张的人，因为我没有十足的把握，不会想把我的东西拿在台上呈现给观众，因为我觉得那是一种很不负责任的行为，所以我不喜欢在我还没有准备好，或者是我没有十足的把握的时候，就是呈现给大家看。蹦蹬锵，汤配汤，蹦蹬汤。我们所谓的传统的唱念做打这样的一个表演的一个程式化表演，因为要演客家大戏，因为我们大戏是在演传奇、演古代人的古人古事，所以我们是在模拟古人，
所以身上才会有美学。那有了美学，身上才有一些塑形上面的一些要求。这样子在诠释客家戏曲这一方面的演绎的时候呢，才会更加的生动。腕子用力。觉得应该会扣蛮大分数，因为我本身是学舞旦，如果掉枪，我觉得是蛮不应该，而且其实外面演出你不能挑舞台的高度，所以这是我们自己必须要去适应的。我今天没有适应好这个高度，其实不是谁的问题，是我自己的问题。董老师第一句话就说：“好，开始化妆。”我整个傻眼，因为我完全不知道要进入剧团演出，然后就是在上面嘎上一脚这样子，所以是完全没有心理准备，就觉得我快疯了。伫加油完成的正式嘅演出过後，雖然知道自家嘅表現冇乜嘅好，不過心度上還係當期待，做得談到自家偶像李東尊先生上來會講樣嘅呢。你從學劇校6年，現在面臨畢業了，要進到職場，半工半讀，啊，然後有熱忱。那老師比較想問的是說，或是你最內心最感性的那個部分，一直支撐你的，是來自哪裡？我們其實很關心這個問題，因為這個劇團其實都是家人，我們對每一個團員他們的背後的那個力量，我們都知道是親人的，是愛情還是友情的，那我們都想要知道。我的腦海中第一個浮現就是我阿婆的臉，我覺得他真的是在我成長的路上一直支撐我的人，然後當就是劇團問我這麼深入的問題的時候，其實我覺得有戳到我的心，因為從小都是阿婆拉拔長大，因為爸爸工作，然後我覺得我的世界就是不能沒有他。然後進劇校6年，能想象我的同學都在旁邊玩手機，都在旁邊就是跟男朋友講電話，可是我卻是每天打電話跟阿婆報平安，然後隨着6年中是沒有間斷過。剛剛有很想哭，一度超想，可是就覺得好多人哦，不要哭好了。而且像大概要再小视觉。萝卜，那个萝卜切好就赶快切下来哦。像我们一般剧团里面的团练啊，就是训练排戏，我们都是为了要节省我们的经费，因为我们演出真的是比较没什么经费，所以我们都会自己自理。所以他们在演戏的当中，我要管台上，又要管说4、5点，我就赶快下来准备这些食材，这样。团长，请问需要帮忙吗？想帮忙吗？想。可以啊。再先看着啊，这要放这里，才不会掉。哎，看起来干净。好。等一下我把丝瓜炒一炒，你就端出去。好。然后大家一起吃。好。吃饭，快点来。来，加油！謝謝團長。呢一種將睇家庭咁樣嘅劇團成法，喺假要頭擺從來能食要高嘅經驗，唔過做得感受到團長嘅用心，未做得了解劇團嘅經營當中嘅辛苦。唔過呢一擺強下實驗當中，三位破解嘅假要簡單甜甜嘅想象哦。我以前都以為老師不用吃飯，很蠢吧？可是今天看老師吃飯，就覺得好特別。然後看到老師會吃飯，就覺得哇，原來老師也要吃飯。因為真的，東俊老師他是教小生的行當，跟我們舞旦組就是比較少。對東俊老師沒有遙不可及的感覺，只是覺得他就是很厲害。
就是第一次有看到团长亲自下厨，然后煮饭给团员吃，其实这一切都很新奇，然后觉得很温馨。然后今天借由吃饭，就觉得跟学长他们、跟团长他们比較有就是生活化的对話，這樣才就是慢慢解除我的緊張。其實也拜橋下時呀，你推表劇團接書嘅加油，鼓手失爆呀，就由學長來搞記舞單嘅動作。按樣客家地位好好練習，就係因為當家就會有任務搞大本加油，也嘅形成燃料。今日係苗栗325國境神明山9廟特別邀請嘅劇團來演出，也對一個新劇師來講，健聽係當難得嘅學習機會。不過對加油嘅行道行塔當中來看，佢從然知道當緊張當受力，真係很用嘅嘛。东家老师，我来了。来了，是不是？等一下哦，你先画完，我再跟你讲今天的流程。好。对，你先化妆。东家老师第一句话就说：“好，开始化妆。”我整个傻眼，因为我完全不知道要进入剧团演出，然后就是在上面嘎上一脚这样子，所以是完全没有心理准备。所以当我接收到我要进去演出的时候，我就觉得我快疯了，超级紧张。哦，下到台第一场唐马众女乐，现在有3个，对不对？那就是那个阿江、水水加上嘉柔，所以第一场唐马的时候，你们是3人唐马哦，三角形。这样前后高矮亮相就可以。到正中间来，他们2旁边，车2旁边。不要的唱的唱唱的本唱浪吹唱马路呀，往里走，再往回走，出来。这个后台的后场呢，其实就像战场一样，就是除了你平常的训练，到这边开始要出战的时候，基本上那个时间是准备时间是很短暂的，所以必须你前面学的东西跟你准备的事项必须要很准确，要很充实。对演员来说是一种考验，也是一种努力啊，因为是夏天。就是属于像火炉式的一个后台，但这个战场也充满了很多的乐趣。就是在你平常所学的东西，你可能不知道它到底是什么，它到底可以用在哪里。当到了这个战场以后，实际上去你用到了以后，你会很开心，就是平常所学的东西在这个地方是可以应用的。我还没有铺就在冒汗了。那个定妆做确实哈，昨天那个谁任景的妆都花掉了。学校化妆可以慢慢磕，也可以慢慢画。可是今天一来，然后老师讲完戏之后，其实剩没有多少时间可以化妆。我画好了，我已经画好了，所以现在还有将近1个小时的时间。那我已经准备的差不多了。而且这个东西算是我的部分还算蛮简单的，所以还好，非常的聪明。在化妆的时候，只希望自己画快一点，因为东俊老师在我们边化妆的时候，有边在跟我们说今天演出大概是怎么样的形式，跟我的角色需要做哪些事情。其实边在化妆的时候，耳朵张开听，可是就是有一种很想赶快画完，赶快去跟学姐求救，因为是完全没有见过这种场合，也完全不清楚到底是要怎么样的演出方式。是第一次接触野台戏这种，就是不管是场所或是舞台或是气氛，因为我们在学校真的太被保护，在学校真的是你一伸手，老师就会帮你穿。当我拿到那衣服是一整袋，就想说疯了，到底要先穿哪一件？然后我来，整个手忙很脚乱，我觉得你们害我。那么台湾的野台戏本来就是一个比较生动的、包容性、多元性是可塑性比较强的一个表演舞台，所以它可以容许很多实验性的也好、训练式的也好，
那它的观众来自因为是流动式的嘛，哈，然后这个舞台呢是最适合他们这种刚刚进入到职场去做表演的时候最好的一个学习的训练舞台，因为这是没有排练过的，可能是说一下就上去了，去碰撞很多的可能性。那相对的看到嘉如刚刚的表现呢，虽然是跟着学姐们走，但是还是看得出她有一些地方是不太熟悉啊，有点害怕的感觉，不像是学姐们这个像其他的演员们这么的表现的这么自在，这么有自信。很紧张，我觉得我的心跳快从我觉得我的心脏快从嘴巴跳出来，因为完全没有演过，然后就觉得很怕被骂，只能一直偷看学姐。让我紧张感慢慢放下来的，应该是因为学姐，因为我每一场下来都扒着学姐，学姐她就像是我已经快溺水，然后突然浮出来的浮木，让我可以抓住它，就是我觉得我已经快不行，我完全不知道该怎么办的时候，就觉得我被解救了，就是比较了解到底现在是要干什么。因为一开始我们就跟他说，哎，你出去要怎么出去，下来要怎么下来，中间过程他其实不知道。那有的时候又会跟原本的剧本不一样，大家对于就是老师的指令是很一板一眼的。但野台如果这样子的话，就会死得很惨，对，所以就是他今天比较紧张，因为他比较拘泥，说要一招一式这样子。看起来好搞搞嘅，老正是爱台戏嘅演出，除了是要識貼嘅功夫，查出查啲臨場扮演呢。故事相信也拜上台演出嘅經驗，看到嘅每行卡有膽量去迎接能敗嘅挑戰，揾自家獨獨嘅行上專業客家戲劇演員嘅夢想哦。加油！哇，人個名嘅吼，加油，就那種客家話加油吼。人就會講吼，旁當10分鐘，旁下就會10年功哦。你學有6年嘅客家戲吼，所以講你還要有4年，所以你個10分鐘嘅表演將會精彩哦，哈。所以呢，啲老師支持到鼓勵，還有文化從嘅客家團安用嘅魔鬼訓練營，希望你啲在4年當中，哈，你下4年了後呢，你就會做成一個客家嘅達人哦，加油！加油！加油！也兩年當感謝文化傳奇戲劇團，本來有也拜體驗嘅機會，從整線到帶我到愛台戲去表演。也兩年我請感謝團長東俊老師跟學長姐，當我做戲嘅時間都在都旁邊聽數我。這2天讓我學習到最重要的東西就是機靈性跟臨場反應。未來我想要企在台東為發光發熱，我想要成為一個優秀嘅客家戲演員。